大家好，这里是拼布花园，我是 Vicky 老师。今天想要跟大家介绍一个非常好用的工具。那大家在车自由曲线的时候，有没有会碰到一个情形，就是你觉得这个布很难推，尤其是车到中间的时候，你想要这样子像这样滑动的时候呢，你都会觉得我觉得今天布有点重啊，不是很好推这个布。那这个时候你要怎么办呢？当然我们可以戴手套然后方便你增加这个摩擦力，你比较好推。那其实还有一个工具很好用，那这个工具呢是一个垫子。那这个垫子有什么特别呢？它这个是光滑的光滑的易车垫。这个垫子呢本身有两面，一面呢是非常光滑的，那这个光滑面呢可以接触你的布，那另外一面呢是比较粗糙面，这个粗糙面呢带了一点点黏的感觉，那这个粘性呢就可以卡在你的这个缝纫机上面，它不会滑动。那我们现在要来装这个光滑易车垫的时候那你们注意看一下，它这上面有一个孔，那我们记得我们就把这个孔呢对齐你的这个车针的位置。怎么看呢？你就只要把你的车针往下，你就会发现有一个针孔的位置，那你就只要把这个光滑易车垫呢这样放在这个上面，把它放好就可以了。好，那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它的粗糙面呢，这个粗糙面呢就会粘住你的缝纫机，然后这个光滑面呢就会接触你的布。等到你把它这样子放好了之后呢，这个时候我们再把我们要车的布，这个自由曲线这块布呢放进来，这样子，那你就会很好推了。那不管你的作品是很大的呢，或者是你的作品是小作品比如说一个想要车一个小桌垫小蒲垫这样子，它都会非常的好用。好，这就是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这个光滑易车垫，非常好用哦，你可以试试看。这里是拼布花园，我是 Vicky， 拜拜。